看一下我自己。帅。你这个摄像机是很大，感觉没有把我的脸发挥出最大的那种。把我有一点点丑，我还可以更帅一点。你没有死角，没有死角。我明白，我听懂了，我不说了，我穿。穿像我这种大长腿，一年也就这么一次能用得上。看看，你又拿了，你过来干点叶子。哇，太帅了！我去，我今天无敌了。谈判官好像二人不是。他那边打了什么？我还没拍。刚才看见了。不是看自己的东西。男子汉我们说看也看了，每一期都知道。每次看我自己的真人秀，就感觉那人不是我。我看我操，这人怎么不是？真我每次就看。就真的不觉得那个人是我，你知道吗？好像每次一看我都笑了。你眼里的自己是什么样？我到现在对自己的认知是不是一直有偏差？身上的光，哪个时间段了我都不一样。啊，要跟啊，这个可能要跟啊。每个时间段之后变了之后再看之前的，就觉得不像我自己。失去了我的爱人，我的家人，我失去了一切。在中间，因为我妈长得像我爸，我还能有钱？爸最多，高一点。我要像我爸，我可能现在头发都没了。别上去了，你走就好了。做一个光头的证儿给我。对，下。做一个光头的证儿给我。我本来其实发际线现在还挺酷的，让现在大家看到了我已经被拉了可能1厘米。但我真的觉得我这个脸，你今天在这些都，你今天太大了，感觉后面这一道子，居民说的确实有时候对你挺像我爸的发际线，像我爸年轻的时候，我妈都快出家了。我对不起，我爸。我已经失去了我的爱人，我的家人，失去了一切。太帅了！能放心吗 ，boy？ 干嘛？你死？走 ！Peace, boy！ That's unfair. 能不能行？一局都赢不了。行。
个镜头能不能给我 MV 一个？靠错节奏了，一起跳舞更像大学。没事没事。我也把跳舞放在一起。